今天是2023年7月1日，北京时间9点54，我是暗火财经的夏老师。我们首先来看到的是以太，以太我们日线级别，依然是一根大阳线上涨的趋势。昨天我们有提醒大家会再次的回踩趋势线啊，回踩趋势线。可是，随着一波行情的上涨，大家可能把这个趋势线的事情给忘了啊。只有一小部分人还在这地方挂着，是忘记撤单了啊，所以能接到的肯定是很不错的啊。那当然，昨天这波行情很突发的行情是在9点多突发的行情啊。我们看一下的小级别我们可以看到，1分钟吧，我们可以看到它整个的下跌啊，没有过多的考虑，只用了几分钟的时间就全部下来啊。1分钟、2分钟、3分钟，你看这几分钟就直接跌到底了啊！1、2、3、4、5、6、7、8、13分钟基本上跌完了。一般的没有盯盘、没有反应的人，基本上就没了啊，特别一些不喜欢带止损的朋友，直接仓位就没了啊。所以说我们严格带止损啊。首先来讲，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会有这波行情呢？搞一个数据，实在的时候你们看一下就知道了。你看下跌了将近5%，看到没有？将近4.9几，5%什么概念？5%就是开20倍的爆仓了，20倍以上的是肯定爆仓了啊。所以来说的话，对这个爆仓还是挺重要的，特别是大饼啊。大饼我们可以看一下，看到哪里呢？其实也都是这样的啊。大饼其实最明显的啊，跌了5%以上啊，跌了5%以上的5.4几，也就是说一根针插下去20倍的扛不住，全仓的爆仓了啊，10倍的还能扛一扛，对不对？最终有些人还是扛过来了，那扛过来当然是好的啊，但可是我们不建议大家去来扛单啊，因为扛单最终的结果不是特别好，对不对？所以我们不鼓励大家去扛单啊，严格带止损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好，那我们首先来看到就是说今天行情怎么走，未来行情怎么走。当然这是新的一个月，我们要打开月线来看啊。新的一个月我们打开月线可以看到整个的上一个月是属于回踩没有破，这个月继续往上冲，所以我们的整个的趋势依然是逢低开多，你看依然是一个逢低开多。其实以太坊我们只要防止它再次回踩，那要再次回踩的话那就深了啊，1670啊。大饼的话其实来讲的话再次回踩的话也是26800，所以说幅度有点高，要注意这个防止它回踩啊。那么说大饼日线级别横盘这么久，会不会面临一个回踩？那首先来讲的话呢，昨天一个下跌是不是减轻了车子的重量？包括以太回踩结束之后，大饼会不会回踩呢？其实有可能大饼是以横带跌，啊，就是横着，其实下方支撑还是挺强的。我们可以看到小级别，就是说不管你怎么跌，它还是要把它硬拽上来啊。就因为以太的整个节奏也比较强，目前是以太在带节奏，所以来说已经突破前高了啊。已经是突破前高了，突破没站稳啊，突破还没有站稳，等它稍后再站稳的话会更好一点。那么今天我们节奏怎么做呢？就是越接近下方，就是说接近1900几的时候，位置是一个开多的点，因为突破这个线应该是回踩这里，在这里去开多是最完美的啊，那么说之后它会涨多少呢？其实来讲的话，我们可以从大级别去看啊，从哪个级别？从这个级别画吧，给大家看一下，你们就知道了啊。上方有一个是
这个138啊，是1985，绝对是一个很不错的位置。其次呢，就是我们一直讲的1955啊，1950这个位置是一个不错的压力位。其次是2000多美金啊，希望这一次站稳，把做多的都甩下车，然后清仓前行啊。所以大家注意这个节奏，如果说还是大量的人去做多，一定还会有回踩，因为这个市场本来就是28定律嘛，只有少部分人能赚钱。昨天一个回踩肯定是大量的资金去开多了，所以说下跌是节奏，把它们全部吃掉，吃掉之后再开始它正确的方向，对不对？今天会员群里面也是有人问啊，是吧？哎，我们整个的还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啊。所以来说的话，突破前高回踩不破，会不会迎来一个新高呢？其实来讲的话，如果你是现货的话，可以选择稍微拿一拿。当然，遇到压力位还是该减仓的啊，遇到压力位还是该减仓的啊，减了再加嘛，是不是？不是让你清仓啊，不是清仓。很多新手啊、散户都喜欢清仓，我们是喜欢减仓啊，好吧？再看一下子，今天讲的以太啊，在这个位置1910几的时候适合去开多啊。当然来讲，这个时候能不能追多呢？今天是周六、周日，我们曾经讲过什么？大家还有没有印象？周五这样横一天，周六横一天，周日横一天，有可能下周就会涨。其实它比我们预判的要更早一点啊，更早一点。你看直接开涨，是不是？所以来讲的话，下面能不能做空呢？能，上方有位置去空，但是说并不是现在去空啊。1960是一个合适空的点位，哎，这个1960附近啊。如果要空的话，肯定选择在这里。当然有一点啊，如果行情特别猛的话，请问还能去空吗？就不能空了啊。如果当时1960这根线很猛，一根大阳线上去，那你们就不要去空了啊。因为这个东西已经，当行情大涨大跌的时候，所有的指标参数都可以忽略不计啊，都可以忽略不计的，要不然你会吃亏的。我们看一下它大饼啊，大饼其实来讲的话，节奏也一样。目前看到的是要一个回踩的，小级别会有一个回踩，小级别你看已经见顶了啊，趋势线上有见顶，会有个回踩，当然是回踩到3万左右去开多是最好的啊，3万左右去开多。当然，如果它是个顶是假的呢，对不对？所以我们进一步的要站上30450啊，30450。其次来讲的话，就是要守住30380吧，就是30400，最少这个位置它要能守得住啊，守得住之后4小时级别再次发力，哎，突破前高，从而挑战新高啊，新高。那么说这个位置会不会压力呢？答案是的哦，是压力啊。所以说多单到这边也要考虑止盈，可以到这边考虑开空单也可以啊。所以说其实很多人是没进我们会员群啊，在我们会员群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很多会员就是已经出师的，或者是深入学习过的人，都可以进退自如，多空自如啊，想开多就开多，想开空就开空。其实是他们点位到了啊，只不过是他们的点位到了，就是说，其实行情啊多空都没有错，关键你的卡点啊，特别做低倍的人很难转头，因为他下的仓位重啊，只有下高倍的人才可以迅速调转头啊，因为100倍带止损，损的少，然后及时调转枪头是能跟得上行情的啊，所以说我们推荐的是日内交易，把高倍的做成日内交易，好吧？特别是大饼啊，大饼依然是在这个位置啊，3万、2万9、2万9.9左右是一个开多的最佳时机，好吧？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么多，
稍后呢，我们依然是点位分享给大家，感谢大家的收听。